喜欢前往高山、雪地等地区的朋友，欢迎参考这款可应对多种气候变化的轻巧四季帐。其因为没有骨架、内帐的结构，仅需透过登山杖即可搭建，一来节省行囊，二来能够快速应对山区多变的天气，即使遇到临时降雨或落雪，都可立即展开成宽敞的遮蔽锁。而它的外帐表层拥有品牌创新的加工涂层，不仅增加耐用性，同时亦可提供使用者绝佳的保护。不过，若想作为过夜的寝室帐，消费者可能还需额外添购内帐等其他设备，还请各位选购实际的评估自己的主要需求。这款商品是专门针对雪地等严寒气候所设计，其外观不仅为鲜艳的亮橘色，在白茫茫的山头中特别显眼，特殊的流线造型减少受风面积，反而能更加稳固地扎住在营地中。而它的材质选用高强度的抗丝尼龙，并透过 DWR 防泼水涂层处理，使其具备3000毫米的防水系数，让人能安心地待在帐内，且不担心潮湿、渗水或积水等问题。本品乍看之下也许会觉得空间有些狭小，不过内部可以平躺两个成人的长度，已足以应用在高山探险、雪地研究等用途。可惜的是，本商品在网络平台贩售的管道不多，有兴趣的人可得多花心力寻找了。对时常进行单日或短天数野营的消费者来说，如何减轻行囊的重量总是备受关注的焦点。这款帐篷的重量包含营柱不到2000克，不仅轻巧好携带，在搭建上也相当简单，虽然没有附带地布，不过很适合搭建成遮风避雨的临时休憩站，或是方便饱餐一顿的炊事帐。而它的出入口共有两处，皆可以透过拉链拉起，作为短暂休憩的小帐篷，加上帐门上方附设透气窗，帮助帐内空气流通与循环。只不过，本品的宽敞度较为有限，要求舒适度的路游可得参考他款商品。虽然台湾高山地区鲜少降雪，不过若是有机会到高纬度国家体验冬季露营，那么选择一顶适合雪地气候的帐篷便相当重要了。本商品最大的特色便是它的高抗寒性，品牌商为了在轻量化与保暖度之间达到优异的平衡性，除了设计适合寒的帐篷结构，并搭配强韧的营柱，即使面对一整晚的降雪，也不担心压在帐篷上的积雪。而本品虽然是结合骨架的自立式帐篷，但整体不超过2000克的重量，并不会带来太过沉重的负担。剩下需考量的或许就是偏高的定价了。无论是想前往山区观星，或是到海边露营，欢迎带上这款适合单身野营者的一人帐篷。本商品可介绍的优点不少，其搭配纱网的透气度很适合台湾长时间闷热潮湿的天气，甚至可依需求收起外帐，让使用者舒适地躺在帐篷内欣赏美丽的星空。除此之外，本品结合快扣设计，即使只有一个人也能完成搭建工作，加上持久、高强度的防水涂层，以及良好的挡雨角度，有助于减少雨水泼溅到帐篷内的几率，可说是一款能陪各位上山下海的优质个人帐。本商品为适合家庭、亲友露营的四人帐，其不仅拥有兼具舒适度与轻量感的设计，还因材质的升级进化，提供帐篷足够的抗风性与耐用强度。举例来说，它的营柱以独特的复合式碳纤维取代传统原料，更轻又更耐挖，而防水部分则运用持久度佳的 Extreme Shield 防水涂层，足以应付夏季突来的午后雷阵雨。此外，为了让使用者能快速找到出入口，厂商利用红色外帐为辨识，搭配加大的前庭与地形开口，增加进出帐篷的方便性。若各位想更惬意地享受露营乐趣，可别错过这款商品。
如果各位较没有预算上的考量，欢迎参考这款可容纳三人的 Hub 系列帐篷。品牌商以兼具轻巧、强韧为主要诉求，研发出的 Hub 系列商品无论在抗风、挡雨以及对抗反潮的效能上，皆有十分优异的表现。而本品除了具备上述高机能，易搭建与双前庭设计，内部加大、加宽的空间，并不会为帐篷增加太多重量，反而还比 Xer 系列的帐篷略轻一些，很适合推荐给家有小孩或是想要宽敞内帐空间的消费者选用。由 MSR 推出的 Xer 系列向来拥有相当不错的品质与评价，其中这款两人帐算是较为通用的人气款。除了容易搭建的自立式结构，可不受站板或泥土地的限制，亦有品牌特别的快扣系统帮助新手快速上手。另外，本款还搭配了双 X 交错营柱来提升整体的防风性，更附带专属的布，让消费者省去还要额外采购的不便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不少路友反映本品在使用上不易反潮，并利用透气窗与卷起的外帐增加空气的流动，再配上较为宽阔的帐顶空间，以贩售价格来看，的确是一款值得入手的优质商品。对要求高品质、轻量化、舒适度的消费者来说， Hub 系列的帐篷会是相当不错的选择。厂商亦针对市场需求推出可容纳不同人数的款式。这款商品同样利用品牌特有的碳纤维营柱来减轻背负重量，且以高强度的尼龙布增加耐用性，加上飞锐角的底部不让内帐空间被压缩，其外部坚韧、内部舒适的特色让使用过的路友相当满意。此外，它的双向前庭不仅能增加使用面积，亦可在休憩时间自由进出，不担心可能打扰到同伴的状况。综合各项要素来看，难怪相当热销。若不考虑前往高山极寒地区从事户外活动，那么 MSR 的三季帐其实便已足够应付台湾的四季变化。这款 Freelite 系列的帐篷标榜超轻量级的结构设计，即使仍有内外帐的区分，却能让使用者快速搭建与拆卸。而本品将单一出入口加大尺寸，即使是两人同时进出，也较不容易有相互碰撞的状况。单就机能与轻便性，加上折叠收纳后的打包尺寸来看，十分推荐给单车旅行者、进行短天数探险的背包客，或是单日登山来回的族群参考。你认为这份名单有意义吗？给我们留言吧。您可以在视频说明中找到产品链接，记得点赞和订阅频道以了解最新评论。